Hello， 大家好，我是黄凯凯。眉毛呢是眼神传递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如果说眼睛是灵魂之窗的话，那眉毛呢肯定是你的灵魂伴侣。好，那我们今天呢在修眉毛之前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就是介绍修眉工具有哪一些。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瞧瞧吧。那首先呢，我们要介绍这个工具。那你在很多的日本的药妆店其实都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眉梳，然后跟一个剪刀。那像这样的工具呢，其实呢，我会建议就是，像你的眉量比较多的人会比较适合。那因为呢，它这个眉梳呢，当你把它架在眉毛根部的时候呢，你再去做修剪，它就可以达到就是像打薄的效果。这样子呢，可以减少你很多的毛量。同时呢，像这样子的一个工具啊，其实你可以看到很多日本的艺人或者是日本人，他们很多男生呢喜欢这样子的一个工具，是因为他们喜欢比较细的眉形，那这样的眉形呢就比较适合像这样的工具。那眉刷跟剪刀使用方式呢，其实你很简单，你只要把所有的眉毛呢往上推，然后将你上面多余的眉毛把它修剪掉，接着再把所有的眉毛往下推，然后再所有的多余的眉毛修剪掉。然后当你修剪完之后呢，你会发现你上面跟下面的眉毛会比较短，但是呢，你却保留了中间的眉毛长度。那这样子呢，会让你的发量、你的毛量呢看起来更加的浓密，然后但是呢，你的眉形呢会看起来更加的好看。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就是修眉刀。你会发现啊，你在市面上会看到好多的修眉刀，你都不知道怎么选，对不对？那其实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你会发现呢，就是像有一种啊，其实也是所有人最害怕，就是像这种修眉刀呢，它其实呢，你会发现它非常的利。那其实有时候你如果一个不小心呢，很容易呢就让你的皮肤呢就是很容易受伤，会流血。所以其实如果说初学者的话，我不太建议使用像这样的一个修眉刀。但是呢，如果你真的很有把握的话，你用这样的修眉刀去修呢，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可以把你的眉形呢修得很利落。市面上还有一种就是像这种，它看起来是一个安全的修眉刀，但是你会发现呢，它上面呢其实是平的。它的根部的地方，这个刀口的地方，它是平面的，跟我现在另外一只手上拿的这一只，它上面是锯齿的，这种就真的是安全刀片。所以你在购买的时候呢，也要去注意，你到底是要选择的是初学者的安全刀片呢，还是稍微进阶一点的安全刀片？那在使用修眉刀之前呢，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个 tips， 就是我自己在修眉毛，尤其是刚买回来的修眉刀，它通常呢，它刀口比较利，不管它是不是安全刀片，它还是很有可能会让你的皮肤受伤。所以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会建议大家可以用一个乳液，然后稍微用棉花棒沾乳液，然后涂在你的皮肤周围，让你的皮肤有一点润滑的效果，你再去修它呢，相对的你的皮肤就比较不容易受伤。那在修完之后呢，我会建议大家就是可以用一个化妆水，然后用你的化妆棉沾在你的化妆水上之后呢，你稍微有点湿敷，那它这样子呢有一个镇定的效果，而且可以让你的皮肤呢不会马上就呈现一个红肿的状态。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就是修眉小工具，就是夹子，我们的毛夹。像这个夹子呢，其实我后来发现啊，你如果选择钢的呢会比较好，因为它的密合度会比较紧，而且你在拔的时候呢，也相对的比较不会痛。那你在拔的时候呢，记得你是顺着你的毛流去拔哦，往下长你就往下拔，这样子呢会比较不痛，而且呢可以让你的眉毛马上就被拔起。那像眉夹呢跟修眉刀的差别在哪里呢？其实呢，修眉刀它可以把你的一些利落的角度把它修出来。那眉夹呢，其实呢它是把它从连根拔起。那把一些杂毛的部分把它拔掉之后呢，它可以维持比较久，大约可以维持差不多3到4周的时间，它比较不会长出来。但修眉刀可能差不多3天到4天，你可能就要修一次。所以这些差别呢，就差别在这里。所以就看你想要选择哪一种工具咯。我的第一支影音终于问世了，或许你们平常呢在一些媒体上面可能会看到我的作品，或者是我的文章，甚至于是一些短片。那我希望呢可以在这个平台呢可以分享更多我的生活的一些小妙方，或者是我想要分享的东西，甚至于是像穿搭搞笑，然后还有一些美妆啊，或者是保养的东西，可以让更多男生或者女生可以更了解说怎么样去让自己的生活更加的丰富。那如果你喜欢我录的影音的话，记得点选下面的连结，然后呢关注我。
然后期待我之后更多的影片哦。我们下次见。